one. Ready, go. 马戏团。一，布索拉蒂文。一，博尔多尼图。方素珍译写。粉红 ，pink。嘿、hey, ，你好，马戏团的彩色世界欢迎你。粉红的灯光下，细细的绳子上，美丽的女孩在跳舞。红色 ，red。红色灯光照下来，可爱小丑跳出来，小丑打鼓咚咚咚，老鼠听了头好痛。为什么他的头好痛？声音太大了吧，鼓就在他的头这里咚咚咚咚咚，头好痛啊。什么脚里有一只老鼠？对呀，这是好笑了。为什么呢？橘色Orange， 橘色的灯光亮了，全场观众都大叫：“狮子来了！狮子来了！”狮子卖力跳火圈，跳了一遍又一遍。黄色 ，Yellow， 黄色的灯光亮了，空中飞人出场了，咻！大人不敢呼吸，小孩不敢喘气。咻！空中飞人飞过来，空中飞人飞过去。绿色 ，green。绿色的气球，绿色的鳄鱼，鳄鱼咬气球。轻轻咬一口，为什么他气球一个都没破？为什么大家拍手叫再来一个？为什么呢？他很厉害呀。他为什么会忍住不会弄破？就是专门练习的呀。深蓝色 ，dark blue。深蓝色的灯光亮了，神秘的魔术师来了，他变，他变，他变变变，女孩子的头在那一边，女孩子的脚在这一边，别怕，这只是变魔术，等会儿女孩子会跳舞。浅蓝色Light blue， 浅蓝色的天空中有一条细细的绳子，小丑来来回回地走，耍猴子，吃香蕉，拿椅子，不摔跤，功夫实在不得了，大人小孩都尖叫啊！紫色 ，purple。紫色的灯光亮了，是谁摇摇摆摆的出场？两只海豹玩皮球，一条小鱼喊加油。为什么呢？灰色 ，gray。灰色的灯光亮了，最后一个节目是小小老鼠当指挥，胖胖大象踢后腿。黑色 ，black。天亮了，星星出来了，马戏团表演完毕，谢谢各位，拍拍手，回家请你慢慢走。妈妈，我想要这样。叮，这个星星是个洞洞吗？白色 ，white。下雪了，马戏团安安静静的，他们要好好休息一天。
如果你想念，从头看一遍。The end.